底盘悬挂异响检测设备操作视频。将车子举升至高于检测设备。将2台主检测设备放置需要检测车轮正下方。将2台支撑辅助设备放置另外2个车轮正下方。将车辆下降，确保所有车轮落在设备支撑托盘中心位置。车身重量会让设备自动定位，确保车子脱离举升机10厘米高度，由设备完全支撑。依次锁紧设备所有外扩支撑垫，确保每个支撑垫与地面紧密接触。将轮子左侧的棘轮开关调整到外面方向，旋转棘轮扳手，依次将轮子支撑垫与地面紧密接触。将设备短的电源线与另一台设备串联起来，另一个设备长的电源线连接380伏电源插座。注意，电源插座必须接通3根火线跟接地，方可避免设备跳闸。接通电源后，设备电源指示灯常亮，按下绿色启动按键，设备控制面板通电点亮，待显示器出现数字频率，按下绿色 Run 键，设备开始按现有频率工作。可通过频率旋钮来控制设备不同工作频率。开始模拟道路颠簸来检查底盘悬挂异响情况。控制面板上的其他按键，切记不要私自调试设置，这样会导致设备工作参数发生变化，导致设备出现工作异常。如需设置，需在厂家指导下进行。检查结束，按下红色停机按键，设备断电停止工作。若遇到紧急情况，可按下紧急停机按键，切断设备工作电源。需要再次启动设备时，需旋转弹开紧急停机按键，方可解锁进行下一步操作。检测结束，将车辆举升至车轮离开设备，依次松开外扩支撑垫，将轮子左侧棘轮开关调整到内侧，依次松开所有轮子支撑垫，拔掉设备电源，移除设备并归位。可拉出轮子锁止拉环调整方向，车轮即被锁止，不可转动。操作结束。